饲料在牛棚里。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露露。今天的视频是赶牛。之前的视频有关于农场换宿的简单介绍，大家有兴趣的可以翻回去看看哦。我们的农场主要养的是和牛，分为两个地点，一个是家附近的牛棚，这个因为有栏杆，所以牛并不容易越狱；另一个就是在田地里了，田地里没有固定好的栏杆，用的是那种可移动的杆子，固定带电的缆绳把它们圈起来。但有时候会存在栏杆自己倒了，或者被开车路过的人撞倒，或者被牛自己撞倒的情况，这种时候牛就会跑出来了。记得那是一个本来很悠闲的下午，我躺在床上玩游戏，突然就被喊着要去帮忙。一问才知道，他们接到的电话说田里的牛跑了，要去抓回来。于是我们工作服都没来得及换，就被拽去赶牛了。拿完工具，发现有一只奶牛也越狱了，赶紧也给赶回去。那个牛把那个撞开，或者是别人把那个撞开，牛跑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已经发现了几只，正在去要把它圈上的路上。不过我们运气还挺好的，没多远就发现了山底下黑色的牛群。哎，怕他们的地牢。这边还有两个，就是在人家围起来的地方已经。然后我们家里的拖拉机已经来了，就用后面这个一会儿把牛带回去。现在要把这个围栏和车围在一起，这样牛就可以被赶进去了。这么老实，来车，来车。一边赶牛要一边收刚刚用来围住牛的缆绳，避免它们又跑出去。虽然我们自己没带电池，但中间的时候我们的缆绳挂到了旁边圈牛的绳上，所以也通了一会儿电，有一段时间就感觉手上拿的缆绳酥酥麻麻的。好的，所有乘客都已就位，司机准备开车离开啦。他们开拖拉机带着牛会比较慢，我们开小车先过去检查一下围牛的缆绳。好，我们现在在这儿了，要检查一下它哪里出了问题。我要顺着这个走，像这个就已经被拽倒了，我要把它拿起来，然后在这个地上重新把它定下去。它底下这儿有个踩的。好，现在它就好了。今年德国实在是太干了，所以就是这个东西插在地里面就特别容易被拔出来，稍微撞一下可能就拔出来了，所以牛就经常跑出来。欧玛还说上个周有一天晚上就有牛跑出来了，然后天都已经黑了，警察和报纸的人都到了，也是没谁了。两个礼拜已经发生两次了。奶奶说他们家是村里唯一有这个让牛跟着跑的篮子的。
听说之前没有这个牛的 taxi 的时候，都是把牛绑在拖拉机后面，就很容易把拖拉机拽坏。